声有请第一位追梦歌手登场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美丽的大凉山的彝族姑娘，我叫沙马五哥，你们可以叫我小名果儿。果儿，怎么给你？怎么给你？看啥？哎，我想问一句，果儿现在你的工作啊，包括你的生活状态是什么样的？其实我什么都做过，在烧烤店当服务员，端杯子的就那种。所以说这一次到《梦想的声音》这个舞台上来，是你第一次走出家乡是吗？是，我那天接到导演组的电话的时候，我一开始觉得怎么可能有这么好的事情会落在我头上，然后我又没有怎么去在意，然后或者是哎会不会是骗子，然后我又想着我反正我又长得不漂亮，哎呀去吧，然后反正又喜欢唱歌，自己喜欢的东西干嘛不去追求呢，然后就来了。给我的第一次很多，因为你唱歌还没有结束的时候，我不由得发出的第一句话就是好漂亮。对，好美，谢谢。第一次就给我了这么大一个舞台，我觉得好像是在做梦一样。然后这两天在房间里面，我晚上都会做梦，梦到
哎，我今天要干嘛要干嘛，反正就是空的一片空白，就是那种。就算现在站在这个舞台，还是有一点幻境的感觉。对，不敢相信的那种感觉。但是你看，对面实实在在坐着四位导师。只是在电视上看的，今天啊。刚刚的这首歌，阿杰录这首歌里面，我觉得好像是把他很多年的一个心情都唱在里面。当时他唱的时候，我就手势是这样的，跟着他在陶醉，身体是骗不了人的，特别被你感动。谢谢谭老师，谢谢。接下来呢，要揭晓的是 VIVO 非凡金曲榜。选我，选我。算算算。怂了，怂了，怂了。他们选我，选我，然后看到哥怂了，我变不行了。我觉得他容易咬到舌头，红的、绿的、蓝的、紫的。喂，啊，你那念那那那呀，我就念成这样了。对对，这歌就来，你说开始和停就可以了。开始。停。好，选定的歌曲是《坠落》。限定词是啊，这不是词啊，这是一个图案。鱼骨头，能看出鱼骨头，你的想象力还真的蛮丰富的。就是一把钥匙。胡彦斌老师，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觉得要怎么样融合？我还没有想好，我想到了，就拿那一把钥匙，3、2、1，然后就开始唱《坠落》。哦，简单直接明了，厉害。接下来。你要向哪一位导师发起讨教呢？我想讨教的导师是胡校长，胡彦斌老师。